彪悍的人生需要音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音乐一只彪。近些年通过电视选秀以及网络平台，让民谣慢慢的进入了大家的视野，有些歌曲也是火得不得了，以至于满大街都是在不停的循环播放。本期彪哥盘点几首你一定听过的民谣歌曲，一起来听一下吧。分别总是在九月，回忆是思念。成都由赵磊作词作曲并演唱，在去年可以说火遍了全国各地。整首歌没有花里胡哨的编曲，但这种自然而然的真情流露，不经意间更会击中聆听者的心房。南山南是民谣歌手马迪的代表作之一，中国好声音冠军张磊翻唱过，歌词诗意盎然，也被很多网友称道，把词句经过音符的点化，唱出了一种淡淡的忧伤，就像一幅定格的老照片，褪尽了风华。节目最后让我们一起欣赏一下吧，喜欢彪哥的记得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因为心里早已荒无人烟，他的心里再装不下一个家，做一个只对自己说谎的哑巴。他说你任何为人称道的美丽，不及他第一次遇见你。时光苟延残喘，无可奈何。如果所有土地连在一起，走上一生只为拥抱你，喝醉了他的梦。晚安。你在南方的艳阳里，大雪纷飞。在北方的寒夜里，四季如春。如果天黑之前来得及，我要忘。